片秒变环绕运镜动态视频。第一步，制作流动效果。第二步，制作岩浆波浪效果。注意这里的变形功能，请选择曲线风格。同时，每2个关键帧之间的速度选项，请选择慢快慢选项。第三步，制作远景与近景的环绕运镜。每个步骤的制作细节，可观看其他详细教程。